所以如何安排这些球员的上场时间啊，对教练团的考验是非常大的。对，而且在篮球博士陈振龙来当台湾大的技术顾问之后啊，刚才蒋凡教练也说了，整个战术的一个体系，球员们也要学习去适应。对，其实新的战术当然要新的磨合期，因为球员在接受新的战术体系的时候呢，他必须要做不断的一些跑动跟试验，才能知道机会点在哪里，可不可以跑出这样的机会。所以他们在季后赛，我觉得如果他们进去的话，应该会有越来越好的表现。好，这样在正式开始啊，台湾大这场比赛要寻求啊终止最近的三连败。在一开始，菲斯表现非常积极，一个左手的勾射放进两分。我们一直提到菲利斯他的状况是非常稳定的，但就其他台湾大的本土球员啊，要把自己的状况给找回来。菲利斯啊，还有场上的林丹尼尔，过去都曾经效力过大型队，蛮有趣的一个状况。在今年这个第十届 SBL 篮球联赛啊，包括了金九的金恩，其实都是过去曾经效力过大型的球队。我们来看看刚才菲利斯在今天一开始啊，过去我们曾经叫他过沈立一哥啊，就是他感觉是打球打得很轻松，有时候在什么？小联盟就连续两波啊三分线外出手机会，结果都 miss 掉。仅仅啊两分多钟，你出现两次的失误啊，平均一分钟出现一次失误。菲利斯45度角出手空心球。提到在台啤的进攻模式方面，他是每个人都有开火权，但是依照我们一般的整个教练的讲法，就是说，如果你只有外线1/5的命中率的话，你千万不要轻易在外线出手。那如果你有低位单打的脚步，我们当然鼓不了伟力。所以台啤队的防守并不太大的问题，因为他们个人防守都还是蛮积极的。现在我看艾伦终于强攻禁区了，但是并没有进。15-10，菲利斯在篮下单打李俊伟，这球进算了。李俊伟再度被抓了犯规，这是第三犯了，第一节还没打完呢。所以其实李俊伟蛮无奈的，因为以他的整个身体对抗性要守住 Felix 是比较难一点，但是Felix 也站到很好的位置，而且他做一个顺势的转身，李俊伟是被动的挨了一管，对，还赔上犯规。这个顺势转身就像是秦叔讲的，这左手手肘直接架在李俊伟的这个脖子这一边了、啊。对，这个是真的，我们说赔了夫人又折兵，挨了一拐又回到板凳上冷静。移动能力非常非常好，所以我说你不用考虑任何人，你就往巴克利的球风迈进吧。希望守阵啊能够听到我们的球迷啊严青说的这一段话。加油，菲利斯篮下扣篮得手。哇哦，双方现在啊在禁区内啊火力全开，这是一个少见的守阵巴克利的快攻啊，切入的助攻啊。我们看到守阵平常是以三分外线著名，不过这样的切入传球，他还是具备这样的能力的。刚才这个 no looking pass 交给篮下的菲利斯，不但是单手扣篮，而且现在又得到了一个三分打的机会。我双方连续这几波啊，在禁区内的攻势啊，现在在第二节进入到第二节之后，真的双方现在进入到了拉锯战的一个状况。对，其实我们看到在禁区方面，他上半场比赛剩下6分多钟，26-23，场上进攻的台啤落后3分。不过看到了台啤在换上了他们的替补中锋苏伯章之后，他跟杨家艾伦之间的搭配这一段时间打得还不错。艾伦抢攻篮下，这球滚了出来，菲利斯拿这么容易的事情，所以他身体是有一定的对抗力。菲利斯在外线的投射球进。菲利斯今天这场比赛啊，得分也来到15分了，上半场还没有打完。好，场面这个时候喊出了暂停，我们带你来看看刚才何守正的这个妙传，篮下菲利斯单手暴扣。第二节剩下3分44秒，暂停之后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王宏源，进攻时间差不多了。王玉明往里头挤啊，结果这一球被菲利斯给抄下来，在这场非常快的转换快攻，郑仁伟，哇，连续啊这一波7-0的攻势啊，现在台湾大重新要回领先，逼的上。双方的速度都慢。
慢慢加快了，就转换快攻啊，很有信心的出手，这一球有信心的投进了，是 Persson。守正啊，来到第四节啊，得分才终于开张了，62-59。不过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守正这一波进攻个人连打五分。我们才提到何守正啊，最近在场上消失了，他马上证明给我们看，他还是有一定的得分实力。是来得早不如来得巧，何守正在今年秋季的平均得分6.3分啊。应该算是他生涯比较低迷的一个赛季，当然是因为他整个上场时间呢、并不是那么稳定，所以他得分呢、就急剧的下降。在底线小左的这一个投射，结果被菲利斯盖了一个麻辣火锅。我们来看看在第四节重新上场的守正，连续这两波进攻，先是非常果决的这个三分外线的投射命中，接下来这一次的快攻。目前场上台湾大领先的5分呢、可以说是利用身体做保护。小左今天真的是非常拼啊，这场比赛的得分已经来到18分了，这场比赛到目前为止排名得分最高的球员。下路转身勾射没进，不过艾伦在跟菲利斯卡位的时候被裁判抓了犯规。对，我们看到虽然这球有点小放枪，但是菲利斯积极抓进攻篮板，站的位置比较好，我们看到这球，所以艾伦必须要做一个拉手动作，所以两个人互拉，我们看到场下的这个瞬息万变的动作跟小动作，所以大家在经验上面也是做一个对抗跟较量。这球交进来，不过说到了菲利斯啊，上半场拿了17分，不过来到下半场之后，到目前为止。之前只拿下2分了，不过现在还有3分打的机会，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很漂亮的一个禁区接球啊，再做一个 inside look 假动作、故意看这个中间有没有切入队友的机会啊，然后再做底线的一个转身，利用身体做保护、让艾伦吃上了犯规。不但艾伦这场比赛的犯规次数也来到3犯，菲利斯稳稳的罚进这一球，69比1，这场篮板球的数据啊，到目前为止台啤的篮板球总数31个，台湾大28个，今天台湾大的篮板数又输给台啤。刚才守正滑倒的时候，那个时候时间还剩下13秒，台啤刚才那波进攻如果能够进，这个发进来，裁判吹了犯规。所以现在的2次犯规对台啤队来说啊，就是比较雪上加霜了，因为他现在必须要把整个犯规制造到一个5次加罚状态的时候才有可能，因为现在只剩下1秒，他还需要一次的犯规。1.1秒啊，球发进来可能马上就要犯了。裁判老师真特别针对艾伦跟菲利斯的这个推挤啊，来警告对方。球发进来，时间到，看到有人倒地，但是这场比赛的结束啊，这样感觉起来有点诡异。这场比赛的最终结果，看到台湾大73-72，仅仅1分之差，力克台啤，终于终止了最近的3连败。而今天这场比赛对于台啤来说，他们其实是有机会可以赢球的。所以其实我们说到在决胜期的最后的1分钟啊，双方都发生了至关重要的失误啊，但在整个台啤队的失误方面啊，是因为他们是属于落后的一方啊，但他没有办法能够再制造一次进攻的机会，把分数超前。而台湾大在今天拿下这样的顺利，而且台湾大现在同时也要关心的另外一个重点是他们的中锋吴岱豪到底伤势如何。虽然今天这场比赛拿下了胜利，我们休息一下，稍后为您带来赛后报道。